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博远。我感觉画的有点不好看。那给大家看一下我画的画是什么啊？这是一所学校，看得出来这个符号它就代表是一个音乐学校。那后面就有个人，他就是这个学校的校长。所以我想跟胡校长合作。我自己第一首单曲叫做《秋天的第一杯奶茶》，这首歌能够唱这首歌的机会也是胡校长给我的，所以我非常感谢他。我也希望能够在这个舞台上和胡校长在音乐上能够有更多的火花。过去跟胡校长的关系算是一个员工和某一位老板的这样的一个关系，那现在的话既是同台竞技的关系，也有可能变成合作伙伴的关系，这样的身份变化蛮微妙的，所以我很期待这样的身份变化能够在歌曲上，在音乐上能够带给我可能不同的感受。我希望能够在这个舞台上跟你有合作的机会，让你看看当时唱 demo 的那个我和现在有没有比较大的变化。天作之合，先声夺人，天赐的声音第四季即将开播，4月28日锁定浙江卫视，我们不见不散。